你听过皮带要保养吗？绝对没有，对不对？不要以为看到这台车，看到插兔有啊，就1分钟教你如何保养你的皮带。今天你只要是 GoGo 的车系，你只要是皮带版的，我绝对可以讲到你的心声。就是低速的时候非常吵，你有听到这种声音，关起这种声音。主要原因是因为原厂是碳纤维皮带，加上它做的比较厚，所以它比较硬。那相对的，它很容易就会产生一个摩擦的声音，它是没有办法在轨道的置中的。皮带它骑乘的话会有一个离心力，往外推，这时候皮带就会往外浮，那你的皮带就会很容易磨到这个边边，那就会有产生我刚刚讲那个滴滴滴滴的声音。那回原厂，技师永远只会告诉你正常，我告诉你我有办法解决。首先花个50块去买一块你喜欢的肥皂或者是蜡烛。我跟你说，不要去买市面上的皮带保养剂，都不要，喷了绝对相信我，整车油哒哒的，反而会更吵。那怎么保养？靠住你的皮带边边去转，那它这样碰到边边的时候，它就不容易会产生异音。你可能每3000的时候自己涂一下，那中间弄一下，磨完的成果就像这样而已。你完全不需要去拆任何螺丝，这样骑起来包准你安静。